我操，这沙子好松软呐，好松软。可惜啊，这个沙滩现在没看着特别漂亮的比基尼美女啊。但是我已经在这边了，景色是真的棒。我操，那个大姐在海中拖着自己的胸部，真是要了命了，要了命了。坐一会儿。哎呦我操，这就是黄金海岸吗？哇，哎，这就有几个小鸭子、小鸽子。哎呀，这边景色是真太棒了，哇，太棒了！我得找人帮我照张相。